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今天给大家带来一个特别好的消息，我人生中的第一个官司，并且我还是被告的身份，是今年5月份收到的法院传票，7月份第一次开庭，8月份第二次开庭，现在宣判结果出来了。不知道你们还有多少人记得，是一个关于名誉权的官司。起因就是我在大众点评网上面写了一个差评，被对方告到了法院，说我名誉侵权。因为他的诉讼请求是要求我赔礼道歉，还要赔他一共4万多块钱，这是走的一个普通程序，所以到现在才出结果。这里也是顺便给大家普及一个法律常识，就是我之前不管是劳动争议的官司，还是和永辉超市打官司维权，这些都是简易程序。简易程序从立案到结案是最长3个月，但是普通程序的官司是6个月。所以这个案子是5月份立案，11月才出结果。看到了吗？法院专利给我寄过来的。这里我把关键信息挡一下。我一般看判决书直接就翻到最后一页，然后就看这个诉讼费是谁赔，因为谁赔谁就输官司嘛。这个诉讼费100块钱是对方赔的，历时半年，人生中的第一个官司赢了，是不是很为我感到高兴？我也觉得我应该很高兴啊。要是按照我之前的状态，我可能得起来给大家跳个舞蹦跶一下。但是我最近不是抑郁症复发了吗？又吃了其他的药，所以我的精神不太好，我每天要睡很多次觉，胃口也很不好，越饿就越不想吃东西。我现在能够条理清楚的给大家录视频已经不错了，我就大致的给大家复盘一下这整件事情的经过吧。其实我写的这条差评是关于这个威尔士健身房的，因为我去年在那里上班做健身教练，同时就把我其中的一个朋友介绍过去办的健身卡，当时也确实很便宜，3年才4000多块钱。办卡的过程中就顺便给店里面的一个销售冲了业绩，这个销售我们姑且叫他小 A 吧，也就是这个名誉权案子的原告。当时我和这个小 A 的关系还不错，所以我这个朋友过去办卡也是在他手里面办的，因此他也认识了我的朋友。那段时间我的朋友失恋了，情绪有点崩溃，他就一直很关心他，也很殷勤。我是去年12月9号辞职的，在去年12月24号这个小 A 呢，他就买了口红、鲜花还有一些糖果，给我的那个朋友打电话说要专门打车给他送过去，祝他平安夜快乐。要知道这个健身房我在你上了接近1个月的班，我从来没有看到这个作为销售的小 A 休息过，因为基本上是没有休息日的，我搬家和看病都是请的假，还扣了工资。但是这个小 A 却买了这么暧昧的礼物，还要专门打车给我朋友送过去。我朋友当时就觉得他很殷勤，就说你没有必要送过来，反正我也会去健身房健身，到时候你再给我。这件事情我朋友也觉得很奇怪，就问了我，就说他这是什么意思呀？我当时也不以为意，我就说你不用想多了，小 A 他是结了婚的，只是没有小孩而已。我为什么会这么说呢？是因为之前小 A 同样是想要冲业绩，就在我面前诉苦，说他好可怜啊，30几岁的人一无所有。我就问他你有老婆吗？他说有。我说你有小孩吗？他说没有。我就回答他有老婆就不算是一无所有。再后来就是到今年2月份还是3月份的时候，反正就是已经过完年了，我那个朋友去健身房上课，我去找他玩的时候，那个小 A 就故意使诈，跑去给之前的健身教练和他们的销售主管说我过来蹭健身房，然后呢那2个主管就到健身房来撵我出去，搞得我特别的尴尬，没有面子。当时真的是气坏了，还导致我和我那个朋友吵架，我们就直接绝交了。关于我和我朋友绝交这个事情，实际上我之前是发过视频的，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发现，就是那个事情。所以我就去大众点评网上面那个健身房下面写了差评，就把这个小 A 有老婆还跑去追求我朋友的这件事情给写了出来。但是这个小 A 却跑去请了一个15000的律师过来起诉我，说我侵犯他的名誉权。他的诉讼请求也是很奇葩，要求我精神赔偿2万块钱，就是因为他跑去看了一个门诊，说他睡眠不好，然后睡觉的时候有呼吸停滞，还要求我赔1500块钱的公证费，还要求我赔他5000块钱的业绩损失费，还要求我赔他1000块钱的被部门扣的那个奖金，还有他15000的律师费，一共是要赔4万多。到这里给大家普及一个
个常识，就是针对网络侵权的这种案子，确实可以要求败诉方赔偿胜诉方的律师费，对，是律师费而不是诉讼费。关于他精神损失的要求也是很离谱的，就是他自己的体检报告里面写的，他身高170公分，体重有80几公斤，这种情况下明明就是他晚上睡觉打鼾，居然要求我赔偿他2万块钱的精神损失。最关键的是，我所有的行为都没有构成了名誉侵权。首先的话，我说的事情是事实，其次的话，我没有用任何的脏话去污蔑他，再次的话也构不成他的社会评价降低。因为那个点评网站上面那家健身房的点评打开一看，有很多都是关于他这个人的差评，对，就是关于小 A 这个人的差评，所以他的社会评价本来就不高。我也在法庭上面提出来，我说既然你说我是在造谣在污蔑你，那么这种情况下你为什么还会被你的公司扣奖金呢？因为他的诉讼请求里面就因为我写了2条差评，所以他被扣了1000块钱。当我提出这个论据的时候，我亲眼看到那个法官是一个女性法官，她都不由自主的转过头来看着我，微笑着点了一下头。因为这个判决结果已经出来了，所以之前的很多细节我不方便给大家说的，我现在也给大家说一下。首先的话，这个原告小 A 他可能是有欺骗那个律师的行为的，他说我造谣他结婚和追求我那个朋友的事情，可能那个律师是不知道的。因为这次开庭我是直接带着我之前绝交的那个女性朋友的证词和她本人过来作证，虽然我们绝交了，但是的话你们要相信物以类聚人以群分，能和我做朋友的人人品都不会差到哪里去。这件事情因他而起，虽然我们绝交了，但是他还是会客观的去陈述这个事情的，包括作证的过程中他也为对方那个小 A 做了证。我拿着他的证词带着他这个人出庭的时候，对方的律师明显是非常惊讶的，包括当时那个法官看了这个证词，他就直接劝我们，他就对我说，要不你就把那个评论删掉了吧，然后把这个公证费1500出了，还有就是诉讼费出了，你们就和解。要知道这个原告小 A 他的诉讼请求包括了4万多块钱，但是刚开庭法官刚看这个证人证词的时候就提出来让我只赔1000多块钱。大家可以想象一下，如果最开始法官就知道我有证人证词的话，法官可能根本就不会开庭，也不会受理这个案子，他可能直接要求我们和解。我为什么之前不把这个证人证词拿出来呢？就是因为我很咽不下这口气，既然你要去法院告我，那我就必须要满足你这个打官司的请求。你花了15000的律师费呢，不能让你白花，你必须得把它花彻底了。这个时候那个原告小 A 和他的律师都还很犟，他们拒绝和解，当然我也是拒绝和解的。在庭审的过程中，我也给法官展示了这个健身房下面的评论，里面很多都是关于小 A 这个人的差评。这个法官也再次劝原告的律师和原告，就说我看你们都很年轻啊，都是30岁出头的人，应该把时间和精力放在事业上面，而不是为了这种小事来消耗你的时间成本。要知道打官司是很花时间和精力的呀。当时我听到法官这么说，我都觉得还有点纳闷，就是觉得这个原告他告我，他有4万多块钱的诉讼请求呢，他赢了他可以赚4万多，也不算浪费时间呐。然后这个律师他打官司本来就是他的职业呀，为什么法官还要叫他们去另外追求自己的职业生涯呢？直到休庭以后我才反应过来法官是什么意思。说到这里，大家反应过来法官是什么意思了吗？学生運動暴力行為。直到8月份第2次开庭，我就是一个人去的，原告小 A 和他的律师还是不依不饶的，还提出来说他那个户籍上面虽然婚姻那一栏是空白，但是法院可以派人过去调查，就特别可笑。法院有什么义务过去调查？民事诉讼本来就是谁主张谁取证。当时那个法官就说，我现在都不在意你是不是已婚，因为这个事情确实已经不重要，重要的是我有没有刻意造谣。我在和我朋友说这个小 A 已婚的时候，我和这个小 A 还是朋友关系，我是没有任何动机和理由去造这个谣的。我也从对方提供的证据里面找到了更多的证据和漏洞来反驳对方。那个法官都劝我，就是说道歉都不需要了，公证费和诉讼费也不需要你赔了，你就把评论删了吧。法官说这样的话是完全出于为
原告去考虑的，他是考虑到原告已经付出了那么多时间和精力的成本，还有金钱的成本，又打不赢这个官司，所以好歹让我去把评论删了。但是我是特别这样的，我说我没有错，我说的全是事实，我不会删这条评论的。他如果要上诉，我就陪他打2审。法官就说你这个要消耗太多的时间精力成本，不划算呢。我就说没有关系，我在自学法律，我还要参加明年的司法考试，我陪他玩。最后的话，法官也是很无奈，就让我先回去，就把原告小 A 和小 A 的律师留下来，他要劝一下他们。我猜的话，多半是劝他们撤诉，因为这个官司他们是肯定赢不了的，对方是肯定没有撤诉的，所以才有这份判决书。并且我也猜到对方多半是要上诉的，他要是上诉的话，我大不了就陪他打2审，反正中级人民法院离我家也很近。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3年支持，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么么哒。